近日，科比一说瓦妮莎发文透露大女儿娜塔莉亚·布莱恩签约模特公司。她表示女儿很小就对时尚感兴趣，从记事起就想要当模特。签约的 IMG 模特公司称，将全权代表18岁的娜娜，着重通过社论和品牌认可来建立她的形象。我爱你，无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气。